工作室的小伙伴跟我说，一定要录一个视频，是我坐在那儿自我介绍的。这个是他们给我布置的作业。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我叫于菲菲，然后我的工作是一个视觉艺术工作者。我的工作时间跟我的工作性质大概其实这样，就是我的工作时间呢，是我大部分的时间都在家里工作，然后，我的早上起来，因为我要遛狗。然后所以我6:30就要起床了，然后晚上的话因为就是我也不熬夜，然后所以就很早就会睡。有时候 weekend 的时候会招呼朋友来我们家就是 party 吃饭，但是都不会太晚，因为我不太能熬夜，因为 我太老了。我的工作性质呢其实就是大部分的时间都会在家，然后处理一些案头工作，然后楼下是一个就是我自己创作的一个地方，然后所以如果有一些制作作品制作的一些需要在家里面完成的，比如说画画啊什么的，我会在家里画。尽可能的不会把空间弄得太脏，如果弄得太脏的话我一定会收拾。这个是就是我自己作为一个就是艺术工作者的一个介绍。而作为一个室友的话 potentially 你的室友的话，我觉得你需要知道的是，一，我很爱做饭，然后如果有小伙伴跟我一块住的话我可以给大家做饭。二呢就是屋里不能抽烟，需要出那么多院子你为什么要在家抽呢？对，屋里不能抽烟，如果你非要在屋里抽的话请你打开抽烟机冲着它抽，冲着它抽。然后第三件事儿是什么一定不要做的事情，就是如果你弄脏了哪里的话你一定要把它收拾干净。对，我觉得就是互相尊重是很重要的。所以就说一下我想找的就是我的 potential 的一个访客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我希望是一个忙得都不回家的创业者，这样的话大部分时间都是我自己一个人在家。就是我希望是一个，开玩笑了，我希望是一个就是有就是工作有创业性质的一个小伙伴，然后这样的话就很会在就是工作上面的很多底层逻辑上面我们是有交集的，然后这样的话可以互相理解。然后其次呢就是如果说不是创业者的话，那我希望可能是另外一个领域的创作者，然后这样的话也是就是咱们可以在就创作的层面上勾兑一下。然后再来的话，可能如果你很宅，如果你跟我一块儿长时间都在家里的话，那你一定要是一个洁癖。大家看一下远处的呢，从这个地方有一个门去出院子，所以这一层楼是一楼的院子，然后一楼的院子包括那边有一个小厅，然后春夏的时候我们会把这个地方种上爬墙虎，然后或者是常青藤之类的吧，然后这样的话就能遮个阴什么的，然后也能晾衣服。然后外面的话其实是比如说像这个远处的这棵树，
这棵树是这两棵是大银杏树，所以就到秋天的时候会特别美。然后这个外面的这个院子，其实小卡每天早上都会在这晾，在这散步，而且这个小区绿化特别好，所以就，会有大量的绿地什么的。如果要是就是有就是散步习惯的小伙伴，可以考虑一下。然后这个栅栏也是我最近装的，我觉得还挺好看的，对吧？所以而且就是这些也是就我在外面放了一个小桌子，这样的话就可以在外面喝个小酒啊什么的，然后你也不需要下楼了。然后说到这个屋的话，现在因为没有人住嘛，只有我一个人，然后所以就里面放了大量的我自己办公的一些东西。然后因为目前最近我的工作都是一些案头工作，所以就比较乱，然后也放了一个书架在这儿，而且这个书架可能日后会不断的增多，因为书太多了。然后现在暂时是这样，但是如果之后有小伙伴进来住的话，这个地方就应该是大家一块吃饭的地方。然后说到我的房间在走廊的这头，所以这个是这个房子的一个主卧，然后这个主卧里面有洗手间，然后我觉得我自己一个人用这个主卧就可以了，所以我就没有打算再就是额外的再占其他的房子，因为我觉得太浪费了。然后咱们在这个走廊看一下，右手边就是洗手间，然后洗手间的话还是挺干净的，就是我觉得是非常干净的，然后浴霸呀什么的都有，而且就是这是个淋浴，所以就合租的小伙伴的话可能就只能用这个淋浴了，因为我们家有个浴盆，可是在我房间里面。然后这个是我们的第一个卧室，这个卧室一开始是这个房子样板间的时候作为一个给女孩子，就是一家人然后如果生了个女孩子的话用的，然后所以就装修的特别的 girly。 然后本来呢是有一个枝形的吊灯，然后但是因为我觉得那个吊灯实在是太傻了，所以就换成了一个更女孩的一个灯，所以就特别华丽。然后这个房间我觉得最 feature 的就是这个窗户，因为这个窗户真的是很大，而且就是窗外的这棵树真的是很黄金，有没有？然后从一楼呢到楼下需要下一个楼梯，这楼梯还挺陡的，而且这个地方本来挂了一幅特别大的画。来，咱们走下楼梯，得小心滑。然后这个地方目前你看，就我说话都有回音，这个地方目前是我的工作室，因为我个人就是做东西的时候还是需要一点空间的，所以就清空了一个地方。然后我的桌子啊，就是因为我最近都在楼上办公嘛，然后所以我就没有用这个区域，然后现在这个区域还是就是闲置的状态，但是之后就会用起来了。然后这个挂着帘子的东西背后是一个我的那个就是放各种材料的架子，然后因为我觉得这些东西实在是就是不好看，所以我就给它挡起来了。然后这个地方呢是可以出去的，所以这个是我们的在外面的院子。然后这个院子旁边有一个大的花坛，所以也是夏天的时候可以种花，然后我觉得特别适合烧烤，是不是就特别棒的一个地方。然后远处的这个小门就是楼下的套间的一个入口，来我们看一下开开门的话，这个是就是一个就是入壁的一个入墙的衣橱。然后这边的话是一个小厅，然后这个小侧厅的话就是很漂亮啊，就是地板放的特别漂亮，然后沙发什么的我们全都清洗过了，特别贵妇。然后洗手间在这边，我们可以开开灯看看。
洗手间也、这个洗手间只有就是洗手盆，然后还有就是坐便，但是没有淋浴，所以如果需要洗澡的话需要上楼。然后咱们看一下从这儿出来到这儿，我专门安了一个衣钩，所以这样的话就如果说就是想要比较就 independent 一点的生活方式的话，就可以就进来了之后就不需要再跟我打招呼了，你直接下来就好。然后这边才是就是楼下的这个卧室，这个卧室其实特别舒服，然后也是就是墙纸啊什么的都贴的还挺好的，所有的软的东西我都已经全都清洗过了，还是挺舒服的。我还在这里加了两个简易衣橱跟一个鞋柜，如果需要的话可以留着，如果不需要的话可以搬走，所以还是完全的那个样板间的叫什么中国欧式风格。所以一定要跟大家先介绍一下我们家为什么是这样的，作为一个当代艺术家为什么要住在一个东北巴洛克一样风格的房子里。是这样，就是我们当时在找工作室的时候，因为北京不是2017年的时候经历过一段那个经历过一波低端人口的清洗嘛，然后所以就当时波及到了很多艺术家跟很多艺术工作室的一些区域，然后所以对于我们来说就很难找到特别合适的房子。然后呢我就对比了一下价格，然后发现就是找这种就是大的就是大户型的 loft 可能更适合我的需求。我找了之后呢我就找到了一个在东坝区域，就是离七九八比较近的一个区域，比较合适户型的房子。但是当时我入住的时候，这个房子看起来就像一个洗浴会所一样华丽。然后所以我们花了大概一个月的时间去把所有的旧的墙纸就是剥离呀，然后换所有的就是家具啊，就几乎能换的家具我们全都换了，然后换灯啊，就把一些软装给撤掉啊，然后包括就是做大面积的清洗呀，然后种种的工作都做完了，然后包括就是挡上一些特别丑的部分啊什么的。所以就是现在这个空间至少是能看了，但是它仍然像一个会所，它只是从一个洗浴会所变成了一个商务会所。然后所以就实际上从气质的角度上来看，就有些人会跟我反馈说你们家房子看起来有点老气啊。What you're looking for? 好吗？就是看一下租金好吗？然后所以房子大概其就是从头到尾大概其就是一个这样的状态。然后因为这个房子特别特别的大，然后所以从就是性价比的角度来看的话，这个房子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 deal， 然后再加上整个户型又非常整，所以对于我来说是一个很好的可以创作的一个空间。但是因为我租下来之后，我发现其实有两个房间，至少有两个房间吧，是我几乎不会去的，所以就是其实是完全不会去。然后所以我个人觉得就是而且再加上因为我觉得这个空间实在是太大了，然后所以我觉得我还是希望能过一个分享型的生活吧，能过一个就是能看到人的生活吧，因为我的生活实在是太无聊了，一天到晚都待在家里，就算不是瘟疫我也只是一个在家里工作的艺术家，然后所以跟在瘟疫期间隔离也是一样的。然后所以就如果有人能跟我一块住的话，我觉得幸福可期。有需要的小伙伴，如果有任何问题的小伙伴可以就是扫二维码，然后就可以加我的微信了。谢谢大家。